5分钟充电400多公里的续航，比亚迪的爪哇闪充比我手机充电还要快，多少是有点离谱了。本以为800伏已经是电车的极限了，没想到比亚迪现在整上1000伏了，而且比亚迪计划要建设4000多家爪哇闪充站。比亚迪车主呢也是好起来了，终于要有自营充电桩了。此时此刻谁最难受呢？蔚来和理想。如果充电做到和加油一样快了，那么换电和增程的优势呢将不复存在了。以后网约车彻底都成比亚迪了。某种程度上来说，比亚迪这次爪哇闪充确实可以说是电车又一次突破性的发展了。